Hello， 大家好，我是贝拉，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一个礼拜不见，你们好吗？前2个月，我因为不停的一直在找工作，还有面试，不知不觉，我觉得我都已经面试成精了。我打算在年后来录制一个英文面试 Q&A， 不管是在海外求职，或者要去外商面试，都可以有一个很万用的版本，可以好好的练习，做好准备。假如你对这一份英文面试会诊的内容有兴趣的话，记得要关注我的频道，或者在下方留个言，这样影片出来的时候，我就会通知你来看哦。最近也有一些朋友来留言问我关于澳洲留学或者移民的事情，我觉得非常的开心。你们有问题的话，都很欢迎可以来问我。我之后也会做一集，我是如何在没有钱的情况下，由 Working Holiday 打工度假移民澳洲的。我特地整理出5个移民澳洲生活的缺点，假如你中了以下任何一点，那对于移民澳洲生活，你可能就要好好的考虑咯。第5名，澳洲的网络不但贵，还很慢。关于这一点，我特别请到苦主崔先生来谈一谈他打游戏的经验。Hello。那我们今天来访问一下他打游戏的经验。안녕하세요. 안녕하세요. Do you like to play game? Yes. Are you still playing game now? 아니요. Why not? 왜냐하면 예전에 게임을 많이 했었는데 인터넷이 너무 느리다고 사람들이 강퇴를 시켜서 이제 안 하기로 마음을 먹었어요. Is that why you don't play anymore? 정확히는 못 하는 거죠. 那现在大家知道了吧？没错，根据2020年最新的全球宽频速度研究显示，台湾是全球第32名，平均下载速度是 54.77 Mbps。南韩是43名，而澳洲呢是第62名，下载速度是 25.65 Mbps， 连台湾的一半都不到。所以说，像 Ben 之前在打游戏的时候，常常被踢出那个游戏室，我就觉得非常的好笑。除了网络慢以外，澳洲地广人稀，劳工成本又很高，导致网络非常的昂贵。以已开发国家来说，网络可以这么贵，而且还每个月有流量上限的，我想澳洲大概是唯一一个了吧。所以即便我们每个月花了大概100块的澳币在 NBN 上面，我有时候甚至会连 Facebook 都浏览不了。而且我还记得啊，我当初2011年来澳洲打工度假的时候，在台湾的桃园机场有免费的 WiFi 可以用，新加坡的樟宜机场也有免费的 WiFi 可以用，所以我那时候就心想，澳洲的机场应该也有 WiFi 吧。结果殊不知，到了墨尔本的机场的时候，发现网络居然是要钱的。What？ 虽然说现在机场的网络好像是免费了，可是在网络这一块，我不得不说澳洲真的落后很多。所以如果你特别喜欢打游戏的话，移民澳洲前请三思。第4名，喜欢热闹还有逛街的人不适合移民澳洲。整个澳洲来说，我觉得大概只有 Sydney 或 Melbourne 是比较方便的。就连布里斯本，虽然它名为东澳的3大城之一，却连一间无印良品都没有。更不要说什么网络名店 Lady M 这种东西，想都不用想了。我记得前年我朋友从香港来 Brisbane 找我玩，周日的早上我带他出去吃早餐，他看着店外我自认为人来人往的街道，问我为什么街道上都没有人啊？我那个时候真的是不知道该如何回他再加上澳洲人他们很喜欢户外活动，所以跟亚洲相比，他们的购物欲可能就没有那么的高，导致这边购物的品牌真的非常的少，每一间百货公司里面的品牌也都差不多，逛来逛去就是只有那几间。假如你是一个喜欢吃美食或者购物，然后在 IG 上面拍照分享的人，那么澳洲可能也不是澳洲啦，可能就只有雪梨或墨尔本会比较适合你哦，其他的地方可能就不太适合了。第3点，在澳洲最好不要感冒和生病。我们姑且不论在澳洲看牙医或者在公立医院排手术要等好几年以外，我每次感冒咳嗽到不行的时候去看医生，医生只会叫我吃普拿疼，还有喝蜂蜜柠檬水。如果我只是要喝蜂蜜柠檬水的话，到底为什么还要花钱去看医生啊？另外啊，澳洲的急诊室也非常的不急诊。
我记得我老公刚来澳洲的时候，有一次可能是盲肠炎还是肠胃炎，那天我们去挂了急诊，等到医生叫到他名字 3 hours later 都已经是3个小时之后的事情了。第2名，澳洲的气候不是人居。澳洲因为天气炎热加上干燥，每一年都会有烧不尽的丛林大火在各州发生，不但大面积的土地被破坏，还会造成财产损失、人员伤亡以及许多动植物的毁灭性破坏。以 New South Wales 来说，从2019年9月起，全州据统计，总共发生了100多场火灾，烧了整整3-4个月之久。在2020年初的时候，我们东南沿岸的各大城市，空气都是雾茫茫的，然后还会有一点烧焦的味道。另外，在澳洲皮肤癌的发病率高居全球第2名。听说这是因为澳洲的空气品质太好，悬浮物不够多，所以挡不住紫外线。澳洲人到70岁的时候，2/3的人都有可能被诊断为皮肤癌。每一年有75万澳洲人在接受非黑色素瘤皮肤癌的治疗。如果你不好好的注重防晒的话，那你可能还是不要移民来澳洲会比较好哦。第1名，也就是我们今天的冠军，澳洲万万岁！在学过越多的税法，还有 ATO 稽查的案件以后，我越来越觉得澳洲是一个赚不了大钱，也饿不死人的地方。身为一个领薪阶级，你赚的越多呢，税就缴的越多。在台湾，你摆路边摊或者炒股票赚钱，都是不用缴税的。在我们台南乡下，就常常会有说，那一个卖烤肉的，去年用了现金买一个套天醋。可是在澳洲，你连当服务生拿的小费都是要缴税的，你知道吗？讲到这里，可能有一些人会跟我说，你骗人，我明明也当过服务生啊，我也拿过小费啊，怎么我就没缴过税呢？可是相信我，只是国税局没有去查你而已。澳洲的国税局现在查税手法也是越来越高明。假如你移民来澳洲，每一年都没有申报收入，然后一直领 Centrelink， 可是在 Facebook 秀出你出国度假啊，或者敢买车买房登记在自己的名下，国税局下一个联络的可能就是你哦。讲到这里，我们昨天开会的时候，我才听到了一个很震惊的消息。之前在 Fraser Island 的样子，好像有一个活动，于是就有很多的有钱人开着他们的名车到那个地方去参加聚会。结果那一天呢，ATO 就以便服的方式坐在那里，把每一个人的车牌给抄下来，然后回去对这个人到底有没有报税呢？